第二届亚洲音乐节正式敲定在4月30号下午2点到凌晨12点，在绿野国际会展中心举行。3月29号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，主办单位 Tiger 也特别为亚洲音乐节的乐迷捎来好消息，正式公布参与的歌手名单。王冠正、陈冠希、李灿森、容富、24米、黄小虎、张芸京、Lollipop F、林隆璇、周笔畅、Seven、阿杜、Olivia Ong、李佳薇、刘书宇、Manhattan、Daydream、黄威尔、赖立豪、朱浩仁。参与歌手 Manhattan、Daydream、李佳薇以及苏给刘书宇也在发布会上分享他们的喜悦。今次都算是一个小小的聚旧啊，系啊，聚友会咁，即系几乎成个香港嘅 hip hop 界嗰班最正嗰班都嚟齐。这一次其实我觉得，我会比较花心思在选曲方面，就会带给大家一些比较觉得比较惊喜，哎，他怎么会唱这首歌的那种感觉，然后会带来一些舞曲，就是一些最近比较流行，时常都会在电台听到的歌曲，这样。我真的很开心，因为其实比完赛之后呢，就还没有参与到马来西亚的任何表演，所以这一次的这个这么大型的表演，有那么多歌手，所以我觉得很荣幸，很开心。我觉得是当一个很好的经验。另外 ，HiSo Yin 也特别独家访问首次出席公开场合的李佳薇。针对李佳薇特地铺排到台湾踢馆的传言，李佳薇一次推翻。在去年我是大学毕业，然后大概4月多我就考完试，大学最后一年的考试，然后我就申请到台大。原本我是申请到台大当交换生一年，so that 我另外一年在2011年，就是今年可以参加第八届超级星光大道。然后那时候申请已经批准了，然后大概7月的时候我就到新加坡去参加海选，然后很幸运的我就进入了，然后就跟着我去台湾的日子，我就跟比赛一起同步进行。早前无法挤入新秀大赛十强，李佳薇现在虽然已经扬名海外，不过她不认为自己已经扬眉吐气。因为其实我觉得每个人听歌的那个审美的东西都不一样，所以我觉得我尽我自己能力，然后我觉得的确那时候我是不够好，然后我觉得还有很多空间，就算到以后我也觉得我自己很多进步的空间。那个是一个几年前的歌唱比赛，所以我觉得我很开心，就是我能从过程中学习到不同的东西，然后不同的增进自己，所以我觉得每一个过程每一个都是一个对我来说一个学习的东西。亚洲音乐节只限18岁以上的乐迷参与，入场券价格分别为128令吉以及248令吉。预知更多消息，可浏览 www.ilikeamf.com.my。海苏影娱乐最 live。